我只是闻到一阵香味，接着脑袋就晕乎乎的，任凭对方摆布。清醒过来才发现我的钱都被偷走了，但我什么都想不起来。从十来年前开始，这样的故事就流传于各大网络论坛，搞得大家人心惶惶。好不容易平静了几年，一篇名为迷药盯上了广深女孩的文章又将这类玄乎的事情拉回了大众视野。嗨，科普了，闪电哥今天和大家聊聊一闻就倒的迷药真的存在吗？上面说到的这篇文章，不管大家有没有看过，它都已经被发文者删除了。事情的前因是，文章中的女主人公称自己在广场上遇到一个男人向她兜售仿冒品香水，但她闻了一下就头晕目眩，心跳加快，身体发软，但好在自己奋力挣扎着向路边的商铺求救，才逃过一劫。后来她便收集了一些相似经历者的叙述，整合成了一篇文章，意在警告广大女性读者，有一种一闻就晕的迷药正在威胁着她们。事情的后果是，警方抓到这个男人后，将他兜售的香水成分进行了检验，并没有发现里面含有任何麻醉剂、兴奋剂、致幻剂和镇静剂等成分，而且没有继续出现同类的受害者。于是警方辟谣了，这只是一则精心包装的谣言而已，一闻就晕的迷药是不存在的。但很多人还是不相信，认为无风不起浪。加之越来越多的人说出了往年遇到过的相似经历，好像这种一闻就晕的迷药真的存在于民间。这些受害者的说法想要表达的大概意思就是，他们被人迷晕后就顺从对方的指令做事，回过神来后就失去了这段记忆，而且已经被骗去了钱财或物品。这种情况可以理解成他们的大脑和身体被轻度麻醉后导致了意识模糊。再根据公众理解认知中的迷药这一概念来推断，这类迷药在医学上也许属于麻醉药品或精神类药品。那么让一个正常人进入麻醉或精神失常状态真的那么容易吗？麻醉药品和精神类药品有一个共性，它们都是通过麻痹神经中枢让机体暂时失去知觉和痛觉。医学上普遍使用的麻醉类药物主要成分是七氟烷，七氟烷在常温下是一种无色澄清的液体，临床中通常以挥发气体的形式发挥药效，也就是我们通常说的吸入式麻醉，但它的药效也不是一下就能发挥出来的。想要使用七氟烷达到麻醉效果，必须达到一定的浓度，其次要有一定的吸入时间。一个正常的成年人吸入七氟烷的浓度在 5% 到 8% 之间，而且要在佩戴呼吸罩的情况下持续吸入两分钟后，才会进入外科手术所需的无意识状态。在手术过程中也需要持续吸入麻醉来维持这个状态，因此在广场这种空气流通的地方，七氟烷很难维持所需的浓度，即使散发出来也会立马在空气中稀释，想要达到一闻就晕的效果是很难的。前不久，网络上一个妇产科的女医生在她的社交媒体主页上发表了一个以身试药的视频，她想证明一下七氟烷是不是真的一捂就晕。视频中的他使用了一瓶吸入用七氟烷，将其少量倒在毛巾上后捂住自己的口鼻。15秒后，他的身体开始微微颤动。40秒左右，他整个人就已经坐不住了。到了64秒时，他倒在了地上，直到几分钟之后才醒过来。闪电哥坚决不赞成大家用这种危险的方法来做实验。不过这位陈医生的实验也恰巧证明了吸入七氟烷的确会让人晕倒，但不会一闻就晕。要在阻断氧气的情况下持续数秒才会产生眩晕反应，这样看来也不太可能有违法分子敢在大庭广众之下用七氟烷害人。有人可能会说，那他们可能会用乙醚啊，乙醚的确是世界上最早使用的麻醉类药物。1846年，美国牙医莫顿第一次使用了与陈医生一样的方法，将乙醚用在自己身上做了实验。后来莫顿根据这个实验发明了第一个麻醉装置乙醚雾化器，并进行了第一个公开的无痛手术。乙醚的确有很好的麻醉作用，但是它用来麻醉时所需要的时间更长，而且不像七氟烷那样没有刺激性气味。乙醚的气味很容易被人察觉到不对劲，不法分子如果在公开场合使用很容易暴露自己。那么为什么那个男人拿着的香水会让人闻一下就感觉头晕目眩，浑身无力呢？有两种可能。猜测一，他的香水连高仿品都算不上，是假冒的劣质香水。
劣质香水中会勾兑很多化工香料和工业酒精，其中如果含有芳香族苯环化合物的话，散发出的味道就会对呼吸系统产生刺激，加上户外高温的影响，让人闻了就会感觉不舒服，甚至出现头晕体软的症状。猜想二，有一部分人本身就晕香，晕香是一种与生俱来的生理反应，晕香的人要么对所有香水味都会产生反应，要么只对特定的几种味道有反应，他们闻到某个香味时就会陷入胸闷、反胃、身心不适，类似晕车的状态。因此那名卖香水的男人可能只是一个卖假货的，他也没想到有人闻了会晕。那么文章开头说到的闻到一阵香味就任凭对方摆布又是怎么回事呢？警方曾经对受害者的陈述做了统计分析，发现受害者有可能编造谎言，自欺欺人。广州市公安刑警支队的有关负责人指出，社会上流传的迷魂、拍肩膀、往脸上喷烟雾等情况并没有在警方掌握的案例中出现过，但是有两种迷魂案件是确实存在的，罪犯会将含有麻醉或镇静成分的药物偷偷地放在受害者的饮料和食物中，受害者服下后会逐渐昏迷失去意识，这种情况通常发生在酒吧、 KTV、 夜店等夜间娱乐场所，罪犯一般都挑孤身一人的女性下手，作案的动机可想而知。还有一种，罪犯将辣椒水、氨水和催泪剂等物质制成喷剂，喷向受害者的脸部，受害者吸入后眼鼻喉都会受到强烈刺激，从而失去抵抗能力，这种情况一般发生在拐卖、抢劫等案件上。至于传说中的迷魂案件，可能只是受害者杜撰的。曾经有一位冯先生，他报警时声称自己在自动取款机取完款后就被人下了迷药，等自己醒来时卡和卡里的9500元都不见了，最后经过警方核实发现是冯先生在取完钱后走得太匆忙，忘记将银行卡取出就离开，5分钟后他的手机收到银行的取款提醒短信，他才反应过来。所以很多人都像这位冯先生，自己觉得抹不开面，觉得受骗是因为自己的大意造成的，这样的失误说出去太丢脸，就编造了一些子虚乌有的情况来博取他人的同情，减轻自己因丢钱产生的罪恶感。相比于大家都担心的吸入型麻醉剂，最应该警惕的是口服类麻醉药，也就是我们上面说到的第一种案件中使用的药品。口服的麻醉药几乎都是小颗粒或粉末状，放在水或饮料中会迅速融化，这种药的成分一般是三唑仑、米达唑仑、氟硝西泮、苯巴比妥等物质，这些都属于国家管控级的一二类精神药品，如果不是在正规医疗机构使用，在其他地方使用的都视为非法药物，甚至可以归为新型毒品。所以通常情况下，人们在娱乐场所遇到的非麻醉药物剂量都很大，服用后30分钟后就会晕倒，失去行动能力，任人摆布。最后总结一下，一闻就晕的迷药并不存在，但一喝就晕、一吃就倒的迷药的确是有的，大家都需要警惕，特别是女性，出入娱乐场所时尽量结伴而行，而且不要让自己的食物和水离开自己的视线范围，更不要随意接受陌生人赠予的饮料，否则一失足成千古恨，人心险恶，我们不得不防。如果你对这类事件有什么看法，欢迎在评论区留言。今天的内容就到这了，我是闪电哥，我们下期见。